大家好，我现在是在阿里的巴尔滨站，现在已经发展成一个村了，叫索堆村。这个索堆村这里海拔是4500米左右啊。现在出发去那个琼龙银城。对面就是这个琼龙银城了，以前据说是那个古象雄王国的遗址。琼龙银城位于象泉河上游，是本教经典记载的象雄五大城堡之一，被认为是象雄王国的都城所在地。象雄王国大约出现在公元前1000年，公元8世纪被吐蕃王朝所灭，历时1700多年。象雄王国的发展历程是前吐蕃时期的历史主轴。在前吐蕃时期，西藏是部落林立的小邦时代，象雄是众多部落中最强大的一个，千余年来一直占据着部落联盟盟主的地位。公元前4世纪，雍中本教成型，象雄从部落名称演进成为一种文明形态，深刻地影响着青藏高原。象雄文化为外来的佛教染上了浓厚的本土色彩，而吸收了佛教思想的本教依然保持着强烈的本土意识。今天藏地依然流传的象雄文字，主要载体就是本教寺院和本教经典。2016年，我在川西和一位本教学院生聊天，他认为藏文的源头就是古象雄文。松赞干布派大神到天竺学习梵文，根据梵文创造藏文的说法，只是佛教徒为了神圣化天竺而杜撰的故事。带我参观寺院的过程中，他很耐心地为我讲解了玛尼石上的象雄文与藏文的异同和传承关系，听得我是一头的雾水。在我眼里，藏文和象雄文长得是一毛一样，共同的特点是都有尖峭锐利的雕刻笔锋。当然，这与当地的书写材料有关，不能以此判定两种文字同源。就像两河文明的楔形文字也有类似的笔锋。古象雄文字产生于象雄中后期，并且主要用于宗教场所，所以象雄古国在史籍中不过寥寥几个字而已。琼龙银城遗址群的发现，让这个沉寂了几千年的高原古国立体化地呈现在了我们眼前。遗址内民居洞穴、防疫碉楼、城墙、祭坛一应俱全，是居住和防疫功能完备的聚落性建筑群。上面那个古建筑那个残垣跟这个山体浑然一体的，如果是不仔细看的话还真看不出来。这个更像那个宗教的祭奠的那种塔。这个地方原本是一个洞穴，然后它后面有加墙，但是现在是塌掉了，这个洞穴塌掉了，上面也是。看一下这个山体，有一种多层洞穴的感觉。其实它应该是这个立面可能塌掉一部分了，你看现在它那个洞穴只剩一半了嘛，可能在岩谷的时候应该是凸出来很多，它外面可能有那种折折叠叠的那个路上去的。哦，这个洞穴蛮大的。哎呀，这入口这个地方已经塌掉了，有几个灶台。哇，这个不知道怎么粘了这个好多这个牛的，是应该是牦牛的毛吧。上面这个是应该是王宫建筑，那个应该是最高点了。然后这边呢，这个有个白塔，那个地方呢应该是宗教性的建筑。就刚上来这些洞穴呢，就一样的是奴隶的那些平民的建筑，平民居住的那些洞穴。哦，我看到它上面那个
建筑竟然是红砖的，不知道是它是就地取材，那旁边那个红砂岩弄成的砖块呢，还是怎么样？上去看一下。哇，这里面这么多骨头啊！这个是，我去，好像是人骨头哎。为什么这么多骨头？好恐怖啊！哎呀，王城在这个绝壁之上，风太大了，风太大了，不敢去了。这个，哎呀，外面悬崖峭壁，我去，这我怎么敢上去啊？我现在是爬着走。上面怎么上去呢？顶上，我以为从这个洞这可以进去。我刚爬出去一看，我去，全是那个绝壁啊那边。然后这边好像有个印子，感觉也不像上去的，不知道怎么上去，可能它原本上去的路已经断掉了。感觉也不像啊，这应该是没有上去的路了。哎呀，我去，这哪是？我现在基本上到了这个顶点了，我这个绝壁之上就是那个王宫建筑了，但是上不去。整个琼龙银城的布局啊，跟古国王朝的那种布局有点像，包括它下面的那洞穴的那些结构啊都很像。哇，这地方还有人住啊？不会吧，可能他们考古的在这弄的吧。看一下门锁，哎，哇，哦，是一个宗教性的建筑啊，上面顶上修复了一下，可能还有藏民不定时上来祭拜一下。然后这一个墙壁上到处有壁画，这个已经残了，这里面有几幅这个壁画相对比较完整。这边这个已经塌掉了，这边这个。这个很明显是那种碉楼的建筑，这防御性的建筑。现在已经是7点多钟了啊，虽然这个还艳阳高照的。我刚来的时候啊，在那个河边那里发现了一个很小的那个温泉，那个泉源。我不知道周围会不会找到大一点的，最好是能够找到一个大一点的那个泉眼，这样的话我还晚上就可以有热水用了啊，就可以。这是有一个温泉吗？我们这里在找，没找到。我去，不会就是那小小那个吧？就只有那小小的一坑。你是听说之前有人过来这边泡过是吧？嗯，对。那就肯。当地的经常在这里泡。温度也不是很高哦。对。这个高，这边不是很高。我知道旁边老板。对，这是那个前沿。不要旁边。今天晚上的露营地啊，在一个温泉旁边啊，野温泉啊，这个上面刚好是一个平地可以停车，这个车头这就是那个温泉的泉眼啊，这还有一个小池子，这可以泡温泉的。就是现在这边吹风太冷了，不敢泡，看一下晚上或者是明天风停的时候，晚上风小一点了，可以泡一泡了。哦，我的天哪，这个坑是本地人挖的啊，刚好就是啊，一个人的这样一个。哎呀，哎，哇，还有个石头可以靠一下这个，哦，这刚刚好到脖子，哎呀，
啊，有点怕野生动物了，这是要我开着车灯，我并且把那个红的红灯闪着。今天有几个那个工地上的哥们儿啊过来，就是因为这个啥，太风太大了，太冷了，没敢泡。在他们四五个人，就一个池子，这个还勉强可以泡一个人，所以他们就走了。